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音效组，然后音效。你当初怎么会想选音效组？因为呢，我本身是做 DJ 的嘛，然后做 DJ 的嘛，就很喜欢那种混音的感觉，然后就想要进来这一块音效组来研究看看，在舞台剧这方面的音效会是怎么样。那和你平常 DJ 有什么不一样？差很多因为进来到现在都是在找歌，找到现在还在找，完全没有用到那个就 mixer 啊机器那种混音的感觉，可能到时候公演的时候应该就会玩到那种东西了吧，所以很期待啊。你音效组一个人会不会很孤单？因为超孤单哦，超孤单哦，每次报告都只有我一个人在那边。天蝎怎么样啊？对全班讲话讨厌，就只有我一个哦，超孤单，好算了随便，反正就很孤单，以后可能不会想要那你就给自己一些鼓励啊，或许鼓励就公演的时候不要出错就好啦，不要像你说那个 Q 点 Q 好，对，不要按错就好了，差不多这样啊。有没有信心？啊？有没有信心？当然有信心，拜托。谁？音效好啦，谢谢。OK 啊。